啥也没有，谁信呢？不在这儿，我就说不在这儿吧，我早都转移了。我知道在哪儿了，你等着。哎呀，这肉肠藏哪儿了呢？我都说了没有肉了，这藏哪儿了呢？哎，知道了。别吃我肉肠，就一根儿了。我今天给你解锁了肉肠新吃法。来点油，火锅底料。哎呦，这个肉肠比我高啊！牧人在歌唱，牛羊在聆听，这里是最美的天堂。终于煮好了，太香了吧！